台南是一个非常倾听青年声音的城市，倾听青年声音好像感觉上很容易，就是倾听青年声音，把青年朋友找过来就是倾听青年声音，其实不是。那里面呢，其实我们要做的事情非常的多，其实最困难的地方就是怎么样去截取这些使用者的需求。那使用者的需求呢，要不他们就不知道他们的需求是什么，要不就是讲出来我们听不懂，或者是说他不会描述。所以呢，我们要一场一场办这样子的活动，然后让青年的声音真正可以到我们的市府里面，然后形成一个政策。我比较有兴趣的是就是公共参与这个部分，因为就是我会希望让民众可以就是让声音能够出来，就是我觉得这样的活动其实是一个还蛮具有就是蛮棒的一个活动，因为我们可以将青年聚在这个地方，一起来讨论对于台南的事务啊、台南的政策，或者是台南的未来，他们的需求是什么，他们想法是什么，把大家聚在这边一起来讨论。然后更开心的是，因为研考会的伙伴们也都在现场，所以呢，让市府的伙伴可以将民众的声音带回去，然后一起来研拟这样的政策，我觉得这样的活动是非常有意义的。青年化未来，然后青年到底玩创新呢？我觉得真的是蛮创新，就非常的感动，是就是台南的一些青年事务它有渐渐起来。那我觉得希望可以就是连接更多这个圈子里面的人，那可能大家都来参加 Open Space 啊，或是世界咖啡馆啊，各种模式都把它体验看看，可以让就是这里的青年事务的发展可以更健全，更有一套自己的系统。掌握市政三分钟，台南进步向前冲。其实对台南市政府，我们很多施政的这个讯息的流通，要双向的交流，其实很多年轻朋友都会来市政府的网站，或者说市长个人的脸书，留下许多宝贵的意见。那过去的意见很多都是在交通的问题，因为我们是古都，古都很多当初的城市规划的设计就是相对的，就是道路的宽度啦，或者是住宅的密集没有原先没有那么多啊，就这个现在有这么多人口聚集在城区里面，自然会产生相当大的这个汉格所以说我们觉得很多公共政策的推动需要更多双向的交流的沟通。现在很多年轻朋友其实他们的一些公共政策的参与或是对于居家附近的生活的环境的营造，他们有非常非常多宝贵的意见，大家能够把许多议题能够丢出来，让很多好朋友大家一起来集思广益。实体的参与、虚拟世界的参与都非常重要，那也期待我们借着这样的活动，我们期待来继续这样子做，能够让我们许多议题借着这样的机会浮上台面，那跟大家一起做一个互动和交流。大家好，我是秦碧纯，欢迎收看中嘉台南地方新闻。下面有一连串的新闻报道，带大家做回来关心。台南市議會第三屆第七次的定期會上午召開，在開幕式過後，停止委員會審定結果的報告，因為公務一合案中央補助生活款道路7500多万的電付款，市府公務局因為違規公告刊放的拆除，被質疑執行力不好，因此不願意來審議，引發多位議員不同的看法。第一，董事局事也不能拜託。你這是針對，因為你之前针对同意生子孙表有没有意见？你个城市，你电路案的电路案，甲讲了啊。意思是，阮袂当讲。不是啦，你电路案是等一下。你卖这一摆啊？你该更关到这，我问你啊，问你什么？哎，等下，等下，咱会到电路案的时阵开来处理。这段时间要看到干部局，他在拆除这个主架的方面，我们都有看到。检护案都回归了，不归广告物拆除还拆除哦。这个生活圈道路又关于台南市各地方的一个交通发展，好，所以我在这边也恳请大会能同意在这个大会里面赶快把这个案子审议过关。你有没有给你的执行单位
强力的后盾呐、啊。我看恁咧讲各大个，我算这想修法的安尼。议会通过决议，我就把我服务处的看板拉下来。安尼的有那好酸人的要来蹭啊，讲我黑安呐。我跟你讲，下个礼拜我申请下来，台南市大概唯一我的服务处看板是合法的。违规广告看板的贴图，对顶一处的定期会，到第十二、十三处的临时会，每一处拢有议员提出讨论。当初的决议，附带无贴完的拒绝垫付款。现在还有议员要求一案归一案，连议长嘛看袂落去。我们有做了个决议，就是请公务局要尽速将定期大会所做的决议违规广告加以立即拆除。那十二次临时会做了以后，到第十三次临时会依然效力不彰，所以我在这边经过本会同仁的反应以后，做了决议，就是如果公务局、环保局如果再不严格执行、提出效力的话，那垫付案就不必送到议会来审议。也经过我们所有的同仁同意了以后所做的决议。您进来跟他讲啊，鸡一码归一码，那骂我，我你骂，啊，可能你来坐啊咧。刚才是违规广告看板的贴图，议会就讨论两点外钟，最后议长嘛经过大会同意，做出三点的诉求。如果是德格盘一路全面拆除，跟你私领域也一样，私领域大地格盘，请他们两个月以内提出申请。啊！你进来对新去增设的，没有经过申请的，马上开罚单，那随后就拆除。你原本要上台施政报告的市长黄伟铁，因为违规广告看板的拆除案，曲曲等了两点外钟。市长表示，类似该案件，未来市府会来加强沟通。所谓的违规看板的议题，我觉得其实市府应该可以多在事前多跟议员多做沟通。而不是议员提出来的事情啊，跟事实的状况已经明知有所不同，啊，可是这碍于在大会中没有办法有机会来说明，所以说我觉得其实事前沟通是很重要。那我刚刚提到，我们今天大概用了两个小时的时间，光是讨论这个看板到底什么私人的土地上了拆不拆，为那个竹架了拆不拆，那哪些先拆，哪些后拆，哪些可以拆，哪些不可以拆，拆了谁比较多，拆了谁比较少，这些东西都我觉得其实有些数据，还有一些部分都可以事先沟通了。台南新闻林根蔡宏报道。议会定期会上午的议程原本预定十二点半就结束。不过因为违规广告看板的拆除争议，和市长的施政报告一直拖到最后。市长的施政报告对经济发展、交通观光、到教育的影响等面向，希望能够打造台南成为幸福公营的城市。在市府团队以及市民朋友的齐心努力下，依照媒体的民调，台南市的幸福指数满意度是六都最高的，以及有关于台南市政府2021年8月16日到2022年2月28日的各项施政成果已经编制成书面报告来送达市议会，敬请各位议员先进参阅。市长表示，今年是选举年，面对各种的挑战，除了将事情来做好，未来也会加强跟各界来沟通，尤其面对国民党的对手，每天也肯定贾良改是大炮型的民意代表，未来会做好准备。谢议员就马上就说，我市长要接招啊，哦，所以说表示谢议员他是有充分的准备。那其实他本来就是在议会的大炮啊，哦，所以说在许多的市政议题上，跟前任的议员、市长，包括许市长、许前市长，包括赖前市长，甚至包括李孟彦前市长，也都有多所这个互动。所以我觉得其实这部分我们当然是很尊重。包括谢议员在内，所有的议员他们的一个问政，好，那重点是我是觉得说我们会诚意的沟通，好，那而不是就是说我们会诚意的沟通，尽力的说明。那如果是否有不足的地方，我们也会好好的改进。去年年底选举，台南市议会还有两届会期，预计国民党的市长参选人贾良改，甲现任的市长黄伟铁，在议会总结时一定真有看头。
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台南一中响应建校100周年，学校举办系列的活动，邀请到各界优秀的校长回来到母校，甲大家分享过去伫咧学校读册时阵的回忆。同时嘛，勉励在校生勇敢去追求家己的人生目标，佮有梦想。那因为有大家的努力，所以我们今天要来邀请我们汤教授。汤教授也是我们这一届刚出炉的第15届百年校庆的校友杰出成就奖的得主。非常不容易。啊、我觉得最要一提的就是我们当年在成立科学班的时候，那时候汤教授在我们成大这边担任教务长哈、啊，那给我们学弟们，也给我们南一中非常大的支持。啊，那因为有这样子的一个缘分，那延续到今天，我们在100周年校庆的今的这时候，这个礼拜能够特别邀请到汤教授来跟我们。同学好好的分享一下好学习历程。今年选到台南一中杰出校友曾经担任东海大学校长，目前伫咧成功大学做教授的汤明哲教授，演讲的一开始，教授透过简单的测样，并透过测试的结果来作为演讲的开场。现在家长对学生下指导期的还是一样，只是比例会减少，学生的声音越来越大。学生呢，或者是这个作为子女的声音呢、啊，会越来越强，但是我们当家长的，如果没有去听小孩子的声音，家里就会产生冲突，你的幸福感就会慢慢往下掉。所以其实有时候要改变的是我们的家长。在座有几个我很好的朋友，这个。有时候要调整一下我们的想法啊，这个要去了解你的小孩非常优秀哦，那要让他做自己。演讲的过程中，教授分享当时合唱团的相片，对相片内面会当看到甘甜的老师，也会当看到当时的校长。另外，上特别的是，佮会当看到国际有名的导演李安，当时伊嘛是南一中的校友。台南新闻刘品言采访报道。你们可以闻一下它那个香气哦。一刀切下，充满香气的巨蛋鸡就呈现在大家眼前。运用蒜头、洋葱、姜黄以及绍兴酒腌过的放山鸡，不但肉质 Q 弹，而且还有满满香气。搭配面包外皮一起吃，金价就香许哎。不止这些，另外还有黑猪肉香肠、脆皮火肉、飞鱼干以及原住民阿拜等等的每一道料理。都可以品尝到台湾原生植物香料独特的风味。大家想到原住民呢，就会想到原来的原味的食物。那既然在饭店做呢，我们这次啊特别不一样，会强调香料这件事情，因为毕竟在饭店做还是要必须呈现出它的制作食材的技巧。所以我们除了将原住民的原汁原味的食材呢，我们再用特殊的香料加上饭店主厨的厨艺呢，来做一点点的变化。那这中间呢，我们当然还会提供非常传统而且值得推荐的菜色，比如说像是小米的阿拜，那这也是我们会非常推荐。那另外刚好这一阵子是飞鱼季，所以我们也进了飞鱼。结合台东知本老爷饭店以及台南老爷行旅两位主厨的好手艺，创意联手推出一道道具有原名香料以及台式风味的山海飨宴。我们台湾其实有很多原生种的食材跟香料等等，那因为其次是因为疫情的关系，那很多餐厅都推出那个伪出国，我知道你要讲这个，对，然后伪出国，然后味蕾做些国外的变化这样子，那所以我就是把这次的台湾比较特殊的一些香料跟食材去做结合，珊瑚礁啊，有那个刺葱啊、月桃叶啊，这些最基本的。那目前也有很多比较红一点的，就是红梨啊、油芒啊、小米之类的。这个东西是以前他们早期原住民在他们的主食就对了啦，等于说这个部分它也不用用农药，也不用施太多的肥料，它就可以长得很好。所以说这次这个料理里面会添加一些这种我们当地比较特殊的食材，瑞师傅可能就发挥他的创意，
用烧肉的部分，然后下面抹一些珊瑚椒，烤起来那个味道吃起来是别具一番风味的。观众朋友看完是不是很想要试试看口味呢？台东之本与台南老爷美食季预计将在4月16到4月24期间登场，喜爱吃美食的朋友千万不要错过。好嗨呀！记者张秀维台南报道。建平里长保建峰每当在春节中秋之前都会在里来办理跳蚤市集，但因为是在活动中心里面举办，所以单位有限，这次为了扩大办理，特别邀请办理大型市集很有经验的19号二手屋来协助举办，16、17两天将在建平公园周边开设60个单位，推动社区的经济。建平里我今年都要推广我们的社区经济，当然我有架设网站来帮我们里面的商家来推动，但是我们还要做一个实际上的运作。那我们之前虽然有办过一些跳蚤市场，但是因为那个场次比较小，场面那个摊位都不多，那这次我是借用他们的经验，他们都办过很多的大型活动，那希望由他们的经验来带动我们这些商家再出来，那跟大家面对面的那个一个交易。我们这次很荣幸可以跟建平里的里长来一起合作。那以往我们已经在我们东区我们店的附近已经做了非常久的跟各个里的里长一起合作，然后结果效果非常的好，就表示说大家很有这样的需求。那最主要我们也是我们招商的对象都是属于业余的，一开始我们是一年一次，就是用除旧布新的方式来希望大家把整理出来家里头多而没有用到的东西，然后一方面又可以让自己的居家的环境变好，二来又可以换一点现金回来，其实它是一种三赢的状态。活动期间不只有真侪伴手、美食、二手商品通好选买，建平里办公室更邀请台南市流浪动物爱护协会办理猫狗领养的活动，让这场活动更加了爱护动物的意义。里长的邀请，还有跟二手屋市集的配合，一起在现场来做这个送养的活动。相信如果有很多的里长一起来帮忙，愿意一起来支持。这个流浪动物的问题可以被大众给关心，那这个社会问题啊就会慢慢的减少。那不止帮毛小孩可以找到好的领养，那么在市集里面大家也可以借由这个活动，像环保的一个议题啊，它也可以同步被重视。为了推动社区的经济，里长保建峰除了自己出钱架设建平里专属网站介绍里来各项的活动课程以外，也有里来商家介绍，不管是食衣住行娱乐，每一项拢有用心经营，就是希望社区的好产品会当被大家看到。伊也希望市民朋友16、17市集活动期间，拢会当来安平区建平公园行行看看。台南新闻张秀伟采访报道。13号上午，台南市长惠特来到台南市的市政高级原台南公园管理所进行修复工程的动土典礼。台南公园有真多台南的历史记忆，管理所使用西洋式的建筑风格，不论是咧建筑的风格，或者是伫台南的历史，拢有真特别的意义。透过市长、阁议员、阁现场的贵宾，做伙来启动党托的仪式，祈求平安顺利。然后感谢中央补助了1380的经费，好，台南市政府出了920的经费，然后能够在1990万，好来。标出去，希望说能够顺利，工期是540个日历天，但是我们希望说能够早一点，因为它大致上都勘察过了，刚刚建筑师已经大致上描述过将来的样貌与修复的这个方向，那我们也希望说将来修复之后能够恢复它往日的荣光，能够再次成为台南公园里面的一个漂亮而且非常具有意义跟价值的亮点，那也期待，让感谢社还有各位议员，大家一起来
这个实时来关注这个修复的工程。那我们希望这个在这个管理所在其他各个差不多同一个时间或是稍微后面的像台中公园或其他公园我看都还没有找到这么漂亮的管理所，所以我们希望说这个管理所将来修复后一定可以成为另一个漂亮的地方。那也是最近一个月来台南市政府文化局所辖文资处所管辖的第四处的古迹修复的一个动工。那这一栋已经有105年的一个历史，可以说是跟整个台南公园在日治时期新建的时候就同时开始新建，作为整个公园的一个管理所。那过去的日治时期的公园其实是一个非常现代化的一个休憩的一个空间，所以变成这个地方的管理所有一点是治安管理维护这样子的一个功能。那经过了百年这样子的一个时间，其实有很多的空间已经受损，那甚至过去有多次的一些局部的修补，那有些状况也跟原本的日治时期的整个建筑的形貌也有一些改变，比如说老虎窗的一个易失啦，那包括一些新旧建材的一个交叠的部分，所以在这一次的工程当中都会一并的把它加以修复，让它恢复早期日治时期的管理所这样子的一个面貌。原台南公园管理所是日治时期由日本政府向当时台南在地新竹募款建造台南公园的时阵做伙建造，这摆修复工程用新台票2300万，文化部补助60%的经费1380万，工期为期540个工作日，预计伫咧2023年的10月会完工。台南新闻刘品言采访报道。慢性腰椎病如果控制不好，容易并发营养不良、电解质的无平衡，不但影响病人的生活品质，而且增加病人的离病率和死亡率。对此，吉米医学中心透过跟吉米食品来合作，研发磷钾控制机能的西点，而且在去年10月通过人体试验委员会的审查，针对长期血磷控制不好的血型患者来研究。发现不但会用提升患者的营养，而且血磷的控制嘛，得到真好。慢性肾脏病病人的一个预后里面呢，其实最重要的就是两项哈，那一个就是高血磷，那另外一个就是所谓的低白蛋白，也就是体内的营养比较不佳的这样的一个状况。好，那基本上呢，因为这出于这个出发点，我们奇美医学中心还有这个奇美食品呢，一起呢就研发了这样一个磷钾控制的机能西点，希望能够帮助到这些肾友。好，那因此呢，我们去年的10月中的时候呢，我们这个医院呢就是有跟这个营养科又再度合作，那又在设计了一个实验，好来印证说这样的一个磷钾控制的一个机能西点呢，能够对于这群病人有所帮助。那的确做出来之后呢，在高血磷的部分的确是呢有效的控制，那另外在这个低白蛋白的部分呢也是能够有显著的提升。好，所以的确来说这项产品呢对于这群病人来说呢的确是有显著的一个帮忙。吉米病院跟吉米食品跨界来合作，运用大豆鲜奶油加豆泥取代传统西点的奶油跟牛奶，照出来降低磷的含量。目前这项测试不但口感的满意度高达85%，而且对血磷和血钾的控制也有超过50%的满意。未来吉米也将推出中式的食物，希望造福慢性腰椎病的患者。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感谢你收看中嘉台南地方新闻，我是陈碧纯，咱再会。